在台上劲歌热舞，卖力演出，乍看还以为是天王郭富城，其实他是郭富城模仿比赛冠军严昌宇。他近日到美国表演爆红，戴上墨镜和帽子，真的跟本尊十分相似哎。台下一堆婆妈还被圈粉狂叫。但是评价正反两极，有人批评动作好生硬，身高确实接近，舞步就见仁见智。一开始还以为是在练功，不管到底像不像，中国山寨明星如雨后春笋长出，甚至长出了周杰伦自治区。商演活动请不到正牌，就轮到山寨版来撑场。而山寨郭富城近来在美国各地表演，前途无量。而本尊近日演唱会来到广州，快60岁的他在舞台上载歌载舞，依旧宝刀未老啊。